练气修是在此，练龙修要猖狂。天地六合，乾坤八卦，开开开开。道牙怪奶上。穿越者的一条狗竟然带着一群练气修士来屠龙，若不是奶妈过于强大，恐怕就要撒手人寰。大胆匹夫，竟敢闯我龙宫！区区一片龙鳞，狗哥我信手捏之。狗哥加油！狗哥嘎他龙的。有趣，居然是一只具备仙根的狗子。你也不赖嘛，仅仅是真龙的一片逆鳞，却能发挥一丝龙威。待我夺你仙根，就不再是一片龙鳞了。喂喂喂，来追我呀，追上我给你。狗子，可千万别让我追上你。喂喂喂，你们几个别光看热闹呀，快想想办法，咱们偷他龙蛋如何？龙龙龙蛋在哪？哼，我演示一遍，豆芽结蛮好。嗯哼，人剑合一，化身于剑，藏身于剑，憨货这招人剑合一，可谓炉火纯青。豆芽姐救救我，我停不下来了。天地交感，九星八门，毒龙刺须。我的天，你要吟唱到什么时候？阿娇，我们上。豆芽姐，奶奶奶好了。阴阳华东风，乾坤百雷狼。再挠痒痒啊，很好很好，待我收拾了这狗子，就将尔等通通做成炉鼎。炉炉炉鼎，你们边上看热闹去，狗哥我在玩弄他呢。滚开开，死鸭子嘴硬，让你瞧瞧真正的龙技，冰封龙息。我看你还浪不浪。刘师兄，我怀疑你在严重划水。就差一丝，马上就好。练气蝼蚁不配活，乖乖跪起一排，我挨个电话。豆豆豆芽姐怎么办？别怕，我最终会扛下所有。原来是因为六十来里，我说这些练气蝼蚁怎么杀都杀不死。纵然你与仙沾上一丝关系，可地之危不可辱。万蝶喷发，好强横的治疗，若让你渡劫成仙，恐怕真龙都要让你三分。小狐狸抓紧时间使劲咬。刚才是阴沟里翻了船。Oh my god！ 一条堪比地仙修为的龙，居然对着几个炼气弱者打，还要不要脸？狗哥弄他！仙技之恶犬咆哮。狗哥威武，狗哥他跑了。哼，孙子别跑，我单手就能灭你。给我追！待我觉醒，一定要将这狗子下锅。如今我太虚弱了，得赶紧找个主人契约方可保命。小龙龙啊，你会不会说话？陪我聊聊天吧。我身份卑贱，宗门里除了太保师兄，就没人愿意和我玩了。可惜太保师兄太忙。不管了，不管了，就随便契约一个吧。咦，
哪里来的龙？莫非是我的降龙二十八掌又有精进？嘿嘿嘿，原来是刘师弟。教师兄，我等如今跟着狗哥混，身份自然不同。李明白，你可曾见过一条龙跑进来？这两二货平日里游手好闲，铁定没什么好事，没见到呢。算了算了，不为难一个小姑娘。狗哥狗哥，他是友军，要不要顺便练练手？当真？李师妹，要不要进关里头躺一躺，对修为有很大的帮助。真的吗？师弟真的很好意，我真的可以躺里头吗？可以是可以，但需要走个小小的流程。如若能躺在这么柔软的棉薄上，我李明白死也愿了。将你打成半管穴，你也愿意吗？愿愿愿。也罢，这种小活你们来做吧。李明白，你不许闪躲。我不闪躲，来吧。我可要来了。嗯。啊！这是什么棍子？躲都躲不及。这是太保师兄赠予我的神棍。这也难怪，原来是爸爸赐下的至宝。你让他别动。棍儿，你别动。汉货师兄来吧。这血条怎么下得这么慢？是不是吃过我爸爸的什么造化？还真被狗哥猜对了，我吃过太保师兄的半张桌子。哦，我没骗你们吧，只稍得到我爸爸赐下的一丝，足够在修仙界称雄。终于躺进去了。李明白，感觉如何？感觉良好，就是有点黑。主人，主人，这里是大凶之地啊。咦，小蓝龙，这儿挺舒适的呀。这是龙魂护身。什么龙魂护身？我捡到宝了，不愧是我的主人，龙魂护身百邪不侵，反而还吸纳此方力气转为灵力。李明白，还健在吗？健在健在，刘师兄要不要进来躺躺？胡扯，我进去了谁来抬棺？好单纯的女娃呀，待我觉醒记忆，一定要帮她获得真龙之身，喊一喊那些所谓的仙。李明白还没结束仙官一日游，紫韵宗却迎来了老对手。自从问祥宗主覆灭于第二季，棋子就一心想要找紫韵宗报仇。大道垂怜我问祥宗，让我调到了仙簪，短短数月就成就洞虚境三层。少主微微，今日紫韵宗必须覆灭。虽然他只是洞虚境三层，但有仙家至宝傍身，半步出窍境来了也得让出三分命。溜丁护身，天蓬护命，点烛道祖快显灵。宗主，今天这花样玩得新鲜啊！必须拉开战斗距离，一个月炸我两次山门，老娘没钱修缮了。一个普通仙丹掉落凡间，就引来各方争夺与屠戮，看来界域之间的规则是很重要的。我们系统也有自己的规则，不到万不得已，切勿直接出手。如果不消耗气运点，恐怕你这个老壁灯就要带着宿主杀到九天之上了。不要把我想的那么抠门行吗？去舞一段给宿主助助兴。本统娘没气运点了，要不你借我一些，